尼克来自外太空的神树上接触了果实，男人尝了一口，发现口感非常诡异，仔细一看，居然是恶魔果实。恶魔果实能赋予使用者强大的能力，每个果实的能力也各有不同。这是可以不死不灭的黄泉果实，这是可以操控流沙的沙沙果实，这是可以巨大化的人人果实，这是可以化身雷神的响雷果实。使用恶魔果实的人被称为能力者，而随着能力者不断繁衍，他们的子孙后代也会遗传到相应的能力，这群幸运儿就是变种人。故事要从一个叫安妮的女孩开始说起，她是美国本土的印第安人，住在诺克萨斯北边的山脚下，但这天居住地突然遭遇灭顶之灾，安妮也在逃跑路上不小心摔倒晕了过去。等她再次醒来，发现自己被锁在了床上，医生告诉她，龙卷风袭击了她的小镇，她是唯一的幸存者。而她之所以活了下来，是因为她的身体发生变异，成为了变种人。一般来说，成为变种人就会解放身体里的潜能，拥有超人的能力，但如果不被控制，就会用力过猛伤害自己，而这家医院正是来帮她掌控这股力量的。除了安妮，医院里还有其他四个变种人，能变成狼人的狼女，能穿梭时空的密克，能喷射火焰的火男，还有一个能瞬间发射了加农炮。加农炮每天都会在院子里训练，训练时他会先把自己绑住，以防是飞得太快撞到防护罩上。而安妮就没这么好运了，他听密克说这里没有围墙也没有看守，于是想要逃离，但下一刻他就被撞得鼻青脸肿，原来他被困在了一个巨大的防护罩内，没有医生的允许根本出不去。密克把他给耍了，捉弄人是他的爱好之一，安妮怒了，想揍这女孩一顿，谁知密克啪了一下就消失了。好在狼女对她十分关心，总算有了个贴心的朋友。这天晚上，安妮做了一个噩梦，梦到自己被一只熊追赶。随着噩梦不断深入，医院里也接连发生怪事。先是加农炮在洗衣房内看到了一群矿工和死去的老爸，但此时的老爸七窍流血，转过头厉声呵斥他：“是你害死了我们！”听到这儿，加农炮的能量瞬间失控，直接把洗衣机给干爆了。与此同时，火男正在泳池游泳，突然一只手伸向他的后背，转头一看，竟然是一具烧焦的尸体。火男害怕至极，剧烈的能量波动马上引发了警报。等大家赶到时，火男已经完全失控。还好医生有经验，用水浇灭了他的火焰。原来两人的幻觉来自他们最痛苦的过往。加农炮因为无法控制能力，害死了老爸和一群矿工。火男也因为一时失手，把女友烧成了煤炭。第二天，为了弄清安妮的能力，医生决定探索安妮心底的秘密。然后他就发现，那天袭击安妮小镇的不是龙卷风，而是一个未知的生物——恶魔熊。突然，陷入回忆的安妮开始失控，因为她在脑海中看到了医院囚禁变种人的画面。而伴随着她的失控，更可怕的事出现了。先是密克在门外看到了一个涂鸦，接着狼女也在浴室看到了自己最害怕的人，是曾经被他挠死的神父。神父再一次活了过来，再一次对他施暴，随着阵阵惨叫，众人也闻声赶了过来。然后他们就看到一头母狼跑出了浴室，而且身上还被刻下了火红的烙印。难道这一切都不是幻觉？这时密克把一切归咎在了安妮身上，因为自从他来了以后，医院里就怪事连连。说完，密克就发动超能力，把安妮推进了异次元空间。但出于求生本能，安妮窥探到了密克内心最恐惧的东西——笑面人，顿时把密克吓回了原形。原来密克小时候曾被变态叔叔囚禁过，后来变态叔叔死后，逐渐演变成了笑面人的模样，成为了他最恐惧的记忆。另一边，医生收到了上级对安妮的鉴定报告，原来安妮的超能力是将恐惧实体化。医生这才明白，这一系列的诡异事件都是安妮的能力搞的鬼。而上级担心无法掌控，竟然下令要将安妮处死。此时安妮也发觉不对劲，她将医院囚禁变种人的事情告诉了狼女。她认为这里根本不是医院，更像是一个中转站，最终所有人都会被带走去做人体实验。为了验证这个猜想，她决定继续接受医院的治疗。晚上，走廊里传来了诡异的歌声，金寻声望去，发现是密克小时候的记忆。只见一个小女孩躲在床上瑟瑟发抖，然后走来了一个笑面人。我的个乖乖，密克的意志被瞬间击溃，然后他们就遭到了笑面人的追杀。另一边，火男正在工作，突然笑面人出现，把他吓了一大跳。他一个转身，火焰立刻从身上喷涌而出，加农炮也发动能力，直接把他们轰成了渣。两人想要逃，但大门被防护罩死死的锁住，根本出不去。接着更多的笑面人出现，但就在这时，密克现身了。他终于不再恐惧，并运用自己超人系的能力开始大杀四方，很快就把所有笑面人斩杀殆尽。看来一切恐惧都源于火力不足啊。另一边，安妮遇到了威胁，狼女听到了呼救声，瞬间变成狼人形态，打倒医生救下了安妮。几人开始会合，并在医生的办公室里找到了研究记录。原来医生的真实身份是艾塞克斯公司的员工，专门将能力者培训成杀手，让他们为公司效力。几人决定联手逃离这里，狼女靠着嗅觉找到了重伤的医生，但医生只凭一招就把他们控制在了防护罩内。医生首先要对付的就是安妮，可他怎肯就范？只见安妮将自己的恐惧实体化，瞬间召唤出恶魔熊，哼哧一口就干掉了医生。但同样，安妮也被困在了噩梦当中，陷入了昏迷。眼看恶魔熊步步逼近，千钧一发，密克再次动用超能力召唤出了斩魂剑，他决定独自迎战。
密克手持斩魂剑，肩膀上还有一条迷你的紫色小龙，伴随恶魔熊一声吼叫，双方开始交手。只见他骤然跃起，剑光划过之后，紫色小龙也吐出了三昧真火，真是又酷又飒。但恶魔熊皮糙肉厚，根本打不动，最后更是被一巴掌拍飞，连丝袜都破了，嘤嘤嘤。见此状后，加农炮和火男也加入了战团，各显其能。火男更是觉醒了他的大招烈焰风暴，可惜实力太过悬殊，又被一巴掌拍成了肉泥。原来安妮的内心越是恐惧，恶魔熊的力量就会愈加强大，这是绝境了吗？突然安妮在恶魔中听到了狼女的呼救，顿时怒不可遏，她就算死也不能让好朋友再一次受到伤害。安妮终于鼓起勇气直面自己的心魔，在眼神的对峙下，恶魔熊渐渐收敛了气息，从此力量全失，成为了安妮的小熊。经此一战，五个问题少年终于直面过去，战胜了自我，也逃离了医院。他们准备去附近的网吧五连开黑，彻底放松一下。不过安妮的能力看似可怕，其实象征着人的心魔。人没了心魔，有的会逃避，有的会战斗，但往往是孤独者会被打败。所以请不要离弃你爱的人，有了他们你会变得更强大。